清江路又开始人那么多了。洗完碗以后，热水一冲，刷起来干净的地方，你家那个抹布用上两个月、三个月你就要换，对不对？老远看密密麻麻。这是卖锅具的。家里边用上好锅子。好吧，你要试一份，你请吃。这一顿要尝尝的。好，看一下。大伙儿不要讲究，肉也是好的。我是按牛奶粉的。这不是糖来的，我们是做驼奶粉的，亚叔啊，做驼奶粉的，东方高做广告的。这个戒指在哪里买？这个戒指？这个啊？不是，这个。这个啊？这个在网上买。在网上买的。对。什么东西啊？这个充电器，它是充电的啊。马上有劲儿。马上有劲儿。西洋参吃的马上有劲儿。处理的皮衣80块钱。所有不同的金属啊，你就用我的一种看条就可以了啊。今天一套100块。对，宣传广告的，是不是？100块钱。大金链子，小金表。我们这个有了哈，是一套，我送几个，我一个袋子。看着，看着，尝试看他的啊，你想买就买。大的，我们再送两个，这是六个，再送这个。你若不要了，他们那肯定就很简单。是啊，你到上次去了两个袋子，来不带干的啊，不带干的啊，不带干的啊。为什么知道吧？来，他这个是什么？比如说我们家不需要，你不煮不需要，等你煮了你就需要了，看到没有？来，这个很方便。这个叫什么呢？告诉你们，出货特远，吃早餐吧，15块钱。来，清仓处理了啊，早餐就完了啊。这边人也太多了，我想办法出去吧。哎，又跟以前一样了。我出去吧，人太多了。你家有，他家有，都有，每家每户都有。修鞋的胶水，粘鞋的胶水。这个我的，我就不要了。哈哈。这边是二手货淘宝的地方，都是二手的衣服、鞋子啊，什么都有呢。淘宝的。这个简单呀。